好，题目，它这些题的话是给你已知 A、B，然后呢要问的是轨迹方程式问题哦。它跟你说 P 点很特别，P 点是一个动点，就是就不确定的位置啦，这个动点会跑来跑去的点。然后它这个 P 点跟 A 的距离，还有跟 B 的距离呈现那个 PA 等于3PB 的关系。OK，那根据这边的话，它要找出轨迹方程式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先花点时间解释什么叫轨迹方程式哦。其实就是符合所有这个条件的在平面上的点点，你把它连起来图形啊。那我把这个连起来图形呢称为轨迹方程式。用方程式来写的话，那根据这边的话，我们把它点 A 点标出来。假设 A 是00，我们现在题目给的，我们把它标出来第一小题。我现在讲第一小题，然后再来哦，第二个部分B 点的话是不是在这边是40，所以我们把它标出来。好，那标出来以后，现在我们要找出所有可能产生的点点呢。在这边的话，我们先开始标，我们标几个点出来看一下。如果 PA 比 PB 好，那这边你看像画 PA、PB 是不是3:1？所以这边大约是3:1左右，我们大概估一个位置。所以如果 P 可能在中间的话，是不是它是3:1的比例？3:1是有可能在中间，这是一个可能的 P。但是不是也有可能在别的地方偏上面一点？是不是有可能是这样子？3:1，是不是有可能？但是不是也有可能更夸张的？是不是它是不是有可能在这个地方？换个颜色，是不是可能在这边中间连过来的话，是不是大约也是有可能3:1？在这边的话，所有点点是不是很多个？在这里的话，是不是有可能这也是这个点有可能是 P 的位置？同样的话，是不是这边有可能是另外一个点 P 的位置？所以我的 P 是有很多可能性，反正基本上我只要3:1，然后甚至再更夸张一点，最右边的地方，最边的地方，是不是可能在这边？是不是也可以是3:1？大概在这边3:1，是不是有可能？是不是只有一个也是个 P？所以这边的话，我们把它这边很多的点 P 标出来，你可以观察一件事哦，这个 P 的可能性很多，有可能是在，有可能在这边，有可能在这边，有很多地方，是不是很多个？所以在这边其实我们照这样标下来，其实它是一个很多很多的点点，一个很多点点连起来的东西，是不是很多个？那事实上我们就把这些点点整个连起来了。那因为这张是考圆呐，其实这个单元是放在圆的地方，所以这边其实你把它连起来，你会发现它是一个圆的图形。好，那这种东西就是我们轨迹方程的概念了。OK， 好，这是我们轨迹概念嘛，对不对？刚刚讲，那这样的话，其实这一题就是我们要把这个圆，这个我们现在说可能点形成的这个圆嘛，方式找出来，所以这里要求这个东西的。那这边方法有2个啦。那我们这边的话，第一个可以用代数方式，利用方程式两点距离等于这边两点距离的3倍，这第一招。那另外一招我们可以直接由画图形的几何方式来做了。那我们2个都解释一下哈。那第一个我们用代数来做，好，我们用代数来解释哈，代数来做。好，用代数来做的话就是单纯的带两点距离公式，PA 嘛。那我就写在这边了，PA 就等于带3倍的 PB 嘛。那 PA 的话，根号我们就写根号什么 P 的坐标跟 A 哦，对，这边我还忘了讲，这边的话 P 是动点，所以我们 P 的话，假设它某个动点叫做 SY， 就是动点，就是它那个没有固定的点我们在数学上就叫动点。OK， 那这边动点假设 SY 好，某一点 XY 跟 A 的距离是 S 减0的平方，还有 Y 减0的平方，好，绝对值不是开根号，那再来等于3倍的 PB， 一样P 的话是 SY， 那 B 都要40嘛，所以 S 减4，然后Y 减0的平方，然后两边下一步能做就是什么？我们把它取平方，整个取平方，这样的话是不是刚刚就没有？我们可以列成一个式出来。所以这边的话我们黄色代表它取平方拉掉了，平方根号拿掉的话，是不是就变成了 x 减掉
，sorry，就变成 x 平方加上 y 平方等于这边是3平方是9倍的 x 平方减掉4，然后 sorry 这边写不好 ，x 减4的平方加上 y 平方，然后整个中括号。那再来我们把它展开来，这时候就变 x 平方加上 y 平方会等于9倍的，我把它展开来变 x 平方减 8x 加上16加 y 平方。好，那再我们把它展开来，我这边可能空间有限，我直接跳过，就是直接把它移过来，然后展开来移过来，两步合在一起，所以9x 平方减 x 变 8x 平方。然后这边的话，这边是8、9、72减72x，再来嘞，这个8、6、4、8、不9、6、54、54再9，是刚好是144加144，然后再来这边是 y 平方移过来变8y 平方，因为9y 嘛，跟这个 y 移过来 y 平方等于0，好，再把它配方一下。然后再来变成了除以8嘛 ，x 平方8、9、9x 加上18加上 y 平方等于0，然后把它配方，我们把它配方减9/2的括号平方，然后加上 y 平方，那这边移过去的话，应该是4/81减18，那这样的话4/81减18多少？4/9。好，那这边说圆形9/2，然后0，然后半径是3/2的，所以其实在这边的话，我可以把答案写出来。这边答案就可以写成了，我把它记在这边。所以第一答案我可以写成 x 减2/9的平方加上 y 平方等于4/9。好，那这是一种啦。可是这一题这样写其实有点麻烦。如果这题只是要你单纯的写出答案的话，其实到这一步，因为它是轨线方式，并没有要表示什么式子嘛，所以我这样子写，我写成这样子，也可以当答案哦，这样也 OK。好，那这个是我们第一张代数方法解它。好，那另外的话，我们还有一个方式可以用那个几何的方法解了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我把它们清掉。好，把它清掉。那现在我们第二招，我们可以用什么几何的概念来解？所以我们第二招，我们可以用几何的方法来解它。我写一下几何的，其实就是图形图解啦。因为你现在已经很明确了嘛，我现在知道这个东西是个图，所以我这边重画一下哈。我把 x 轴、y 轴把它重画出来，重画一个图，我把它先标出来。把它标出来。好，那我们把它标出来的位置，这是 x 轴，这是 y 轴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我们把点标出来，是不是还有横0040？我大概标出来，00，这是 A 点，我标 A， 这边是不是40？我标 B。好，那反正这边呢，我们现在把它最极端状况画出来，其实。我们现在已经大家可以看它画出来，其实它应该是个圆呐，所以这边的话属于3:1，是不是这边我们就把这个位置找出来？假设最左端的 P， 第一可能性在这边，叫 P 好不好？那这边是不是3:1的比例？那是不是也有可能另外一个在最右端的比例，是不是在这边？是不是这个地方3:1？那我把这个点叫 P2 好了。其实你大家想象一下你把 P1、P2 这样子图形大概画出来你观察一下，它其实不就是圆的什么直径的嘛？所以我现在只要把这 P1、P2 找出来，我是不是可以直接带直径字就答案出来了？那在这边的话嘞，我们就要估一下，因为目前这边3:1嘛，那 P 点坐标是40，所以它这一点是不是30？然后再来这一点的话，是不是其实3:1？那是不是2:1？所以现在是不是在延伸
这边是不是2倍，这边1倍，所以我再把 AB 延伸1/2倍过来，是不是这里可以找出来？是60哎，所以其实我已经知道2点坐标嘞，顶点的部分啊，不是顶点部分。那这时候你可以带直径式，好，那直径式的话嘞，带小是反正是概念是这样子 ，S 减 S1， 然后 S 减 S2， 另外一个嘞 Y 减 Y1，Y 减 Y2。好，那这个意思是说，我一个圆里面啊，我知道直径的2点分别是 x1， 然后那个 y1， 那点坐标是 s2 y2， 这圆心嘛。好，那这时候我就可以直接把 s 减掉 s1 y1 都带进去，另外一点是不是 s2 y2？ 好，这是直径式概念。那个啊，不太熟的话嘞，像有一些同学啊，我现在讲谁你知道吼？那个啊，你就给我复习一下哦，那个公啰嗦，赶紧讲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我现在明月有的话，我就把数带进去嘛。我可以这个带这边 x 减掉3，x 减掉6，另外一个就是因为都是0嘛，所以 y 减掉0，y 减掉0，就是 y 平方嘛。所以这时候就可以写开来。这时候我其实也不用展开来，如果没有问很多的话，我直接这样写。如果考试来不及，这样写的话，其实它也不是算你错，其实这样就答案出来了，这比较快。那这是这样这个部分。那其实还有一些学生你会想要这样做，因为我现在知道直径嘛，所以我圆心可以找出来，3跟6的圆心不就多少？相加除以2啊，所以是不是9/2？那是0嘛。所以这边的话，另外你还可以用什么？用标准式 s 减9/2的平方加上 y 减掉0的平方等于半径，2/9到6，你看哦，3到6的一半，那不就3/2的平方吗？因为半径是3/2嘛，我带进去，这样也可以哦。那这样是不是有答案？OK， 好，那这一题的话，另外做法能解的大家都讲完 ，OK， 但是第一小题而已。